总统赖清德的贴身随护黄健富，他是资深的警员，第一次创作歌曲《警官好男儿》，希望透过歌曲能够鼓励所有警界的同仁，并且让更多人了解员警们的辛苦，带您一起来听。寒风大枪顶相思，阮外靠就是坚定这两字。刑警出身的黄健富，从赖总统担任台南市长时就一路跟随保护。这首歌包含词曲创作、影片监制都是他一手包办。在歌曲曝光之后，认识他的朋友都惊呼，原来他还会创作台语歌曲。不过最近黄健富因为腰部酸痛的问题，已经向赖总统辞去了随护的职务，目前不在第一线工作。